用 AI 帮人修复照片呢，每月售出几万单。你也想用 AI 修图赚钱吗？那不要错过这期影片哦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KidPod。 AI 修复照片呢，是现在非常热门的一个行业，在虾皮呢也可以看到很多这种店铺啊，月售几万单。大家肯定也很好奇这种修复照片是如何实现的，本期就教大家呢使用 HitPod 的画质修复照片，可以修复照片的裂痕，甚至还能给黑白照片上色，让你呢也能靠这个啊月入几万收入。软体的下载链接呢就在影片的下方，大家自己去下载跟着我使用吧。另外呢，大家也不要忘了给我们点赞订阅支持我们。好的，我们马上开始。首先我们点击影片下方的链接下载并且安装 HitPod 照片 AI 修复软体，接着点击打开，其他功能先不管了，我们直接导入了修复的照片。可以看到这是一张呢已经破损的黑白照片，我们在右边呢能看到很多修复的模式，像是人像修复、黑白照片上色、裂纹修复等。我们试试能不能用裂纹修复，点击裂纹修复，点击预览，也可以看到呢照片破损的折痕呢全部都被修复了，效果非常的不错啊。接着我们使用人像修复，点上黑白上色，看看效果非常的不错啊。可以看到原来很破损的照片呢一下子就变成了一张崭新的彩色照片，我还试了很多张啊，效果都很不错。现在 AI 这么火爆呢，大家如果也想通过 AI 修复照片赚钱的，那就赶紧去下载这个软体试试吧，下载链接呢就在影片的下方。好的，本期 AI 照片修复的影片呢就到这里，任何问题呢都可以订阅啊咨询我们，以后呢你也可以获取到更多 AI 资讯更新的内容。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吧，拜拜。